我是阿叶嘞，我是料理先生，我好煮菜，没好交朋友。料理唔但想做得本人吃饱，没做得来群人老人之间的距离。我要用料理老大家分享我的想法、我的感动，还有我的爱。我是小虎，从这道菜，我请来食好食的东西。故说我对料理和煮食都有兴趣。我可以跟日式烤肉店，大摆我看到你吃到好食的东西，表现出满足的表情和快乐的笑容，这就是我真欢喜的事情。欢喜分享是一个有关爱、老分享的分享。我哋今天帶定歡喜分享出發，去拜訪台灣辛苦付出嘅勞工朋友。假使有看到我哋，歡迎分享人嘅食材，希望大家做得讓我哋共下來歡喜盼作哦。歡歡喜喜出發哩，祝福大家都是。好朋友夾夾來，愛唱一首紅牌，大家共拍對大條戲。到台灣有1100萬三嘅基層勞工，有一啲勞工朋友認真散漫嘅付出，唔驚風吹熱曬，表出台灣安定嘅力量。我哋今天出發，去請一啲辛苦嘅勞工朋友，認識各行業嘅工作內容，還個用我哋嘅松鼠做一餐溫暖嘅料理，來為散漫做事嘅勞工朋友加油！屋卡係佢做得炸風當義嘅素材，咪係一家人團圓嘅地方。有一間長長嘅屋嘅係大家嘅夢想，裝潢師傅就係夢想嘅創作者。基本嘅愛豆就要來認識又專業又有愛心嘅裝潢義工，聽聽佢哋為基隆嘅阿婆裝屋嘅，韓國為佢哋做傳好食嘅料理。唉，基隆茶站，用辦。我頭擺五條帶呀。哦，這件啊。係啊。哎呀哈嘞。騙人的不鳥。他呀哈，簽了去。係啊，咩約好嘅。係啊。嗱。哦，幾片。OK 啊，鋪蒙寫你嘅啊。係啊。好，嚟。哎，大偉。有。哎。哇。到。哎，大偉哥。安坐。嘿，這裡。哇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大家好。誒，今日人就同我做事哦。係啦，衣服。係啊。今日來80人衫，全部就係自然來嘅，冇錢好量嘅。不過大家一大早當做天忙工，有誒到南埔半夜就坐車來到基隆，然後大家就發現我老爺在阿婆老爺間屋嘅裝備好勢來。上那边打了，真的有劲。底下的那个谁？回家。他哪一台工具在上面？我最后一秒看了出掉了，但上面有卖个胶材内的水电装置，还有木工会在这边钉下礼拜的模组，然后还有贴门的水泥板。其他看大家全部就是很多亚米的，还没有準備開始。是，等下拜，然後分配工作要開始開工了。而且還拜牙誒。那人家拜。香麻膏拿下，我们今天来这边哈，帮那个刘阿嬷哈盖这个新房子落屋的地方，义工也来到那么多了哈，希望你哈保佑我们这个人员平安哈，工作顺利。今天是好天气哦，希望持续能够2个禮拜都是這樣子。好來。
请理事长跟我们讲一下话哈。各位早哈，第一天来看的时候哈，总共有大概7个到8个那个慈善单位想要来帮这个忙，但是只有我们有能力，只有各位有能力。那我们希望为阿嬷跟她女儿圆一个梦，就是让她有一个安全舒适的家。上来卡看到一件落物的吼，佮想讲，竟然我带电影哦，有流水，有冰硬，佮当过东梁全部木呛呛啊。看到一间房租下，然後你看唔出來到底一地度嘅隔件係樣嘅。我知道係凹凸嘅一個屋嘅，唔過地度還係帶等3-4位屋下嘅人都嘅片。嗰陣時就會想，因為還有安樣嘅人，還帶到安樣，對我嚟講就像廢墟嘅一個地方。然後讀到一團嘅義族，全部做木匠，然後來做義工。我就想，有可能嘛？因為佢就要用2禮拜，等於係3日半嘅時間，我來完成一隻安凹嘅屋嘅，有辦法讓佢翻新嘛？那我们工作的时候，因为附近有很多邻居，我们只有工作的声音、交谈的声音尽量放低一点。我们静悄悄的来，把房子做好之后，我们静悄悄的离开。我们留下的只有温暖跟爱，其他我们都不留下。今天的工作还有包含里面要挖化粪池，然后清除，然后还有水电、水跟电，然后还有这个前阳台旧水塔要敲掉，以后这边会做一个小花园，让阿嬷可以以后可以出来晒太阳。这次工种很狭小可是需要大家的人力帮忙，因为我们要从上面那么远的运下来，有2车的材料，后面还有2车。都是需要运下来，可能会很累。我需要那个比较能够上屋顶的，你铁工可以当上屋顶的。铁工，那个你们要做什么组？刚开始要先。他可以上屋顶。上屋顶，很厉害哦。做铁棍哦。好，那我们开始进行我们工具的搬运，好不好？基隆係山鄉，全部係家咩？我搬東西入來冇按方便，故所記得就係用接龍嘅方式，我就停定記得就到嘅中間接東西。看起來當槍當好高啊，他家當要攀啊，不過按用徛來徛去，佢來數都開始會準。裡面都有管子哦。大家看呀。对吧？这比较重哦。这个我可能呀，污了哈。这个不要，那个铁不用。拿来这。我來到我想地講，一擺裝潢超麻煩嘅地方，就要停材料咧下來。我想咧對隻天機就樓台天，我就已經起急嘅，喺我上當當時做兵嘅時候。我们其他的人，就拆除这个，有经验的在上面，在屋顶，然后所有的人就在下面帮忙把那个杂物移到那个堆积的地方去。东到澳啦，你2邊做位澳，一太省力啦。加油！對阿本哦，這個要到一個台。對啦，將自己大啲啦，鐵啲咯。小虎，做得也做唔得。哎呀，故意中間係。爛開咧，來聽數一下，聽數一下。好。骨頭開散開咧。三更半夜單夜之類啊，卡馬店當有名嘅唔市場。按開嘅下呢？對啊，太兇死了。安哥和強哥嘞，安哥。
机啊，到你个来，好。对啦，刚一个大机的人用。你提点咯。小虎，做得也做唔得，哎，还玻璃中间的。烂脱嘞。来听数一下，听数一下。哦，小心，小心有钉子哦。来，注意一下任何的空气都没有。本来盲上木档之前，看见插木档，看到一神使用的，结果拆开以后，看到哇，佢亮从木枪枪。后来喺我上衣木档天数家的，我聽講話正腳動呢，當間木檔落下去啊！哦，快下去了，快下去了！好啦，加油！好，來一大盆哦，我這地來。用吧。哦，輸糖呀！輸糖牙啦！有冇先累？有冇先累啦？我做中锋25年，我做木棍的师傅。我国中毕业都做中锋，做到厉害。以前学徒啊，学习很辛苦，那师傅很会骂人。其实现场的义工他们的默契都非常好，尤其还有各组组长在带，碰到义工那个同心协力的感觉，是非常感动的。阿伟，哎对，这个工程这样子啊，现在不当拿退了没？对对你不请工了没？哎对，你要是差不多按算一等一做办。2日班，2个1天半。教你们夹。哎对对对，不当给你对好啦。对吼。干啥出来？做来水天啊，水天打填水天，走化粪池，化粪池建水管，赖天线。好，然后你要打绕门打台来，厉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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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试看看，试看看。我来啊！试看啊，试看啊。嘿嘿，像我那个师傅教你，师傅。我去看买嘞。来，开关机了。拔不出来了。要有力量了。哦，你动作这脚这要有力量。哦，这块落落来啊！哦，OK，金搬。继续啊，哈，好。骨头会散脱嘞，哦。我觉得印象深刻哈，他们非常的认真，也非常的热情，看得出来他们很想要做，非常的想要试，但是因为可能我们专业的师傅很多，我们也顾及到说，毕竟这个礼拜有些危险性。亚条事情全部就很爱抹彩虹诶，故说当用事情就会吃到懂新鲜、懂好奇，从要磨松、磨白刀嘅落当风啊，然后去插木嘅啊，今仔有平常时爱都要做唔到，不过也基本嘅有体验到，听得记得按样做，就吃到人多力量就下台，然后拿个动态嘅机器嘛，然后要去破坏嘅石头。嘅細妹嘅愛動態啲啦，知道講哦，也按重嘅寫吼，除了要有專業，佢含喺西來人還有力氣。哦，呀，這也很震撼哦。啊。張
为无一两点钟，你遐贵海的屋当中无得。你睇下眼呛呛诶。哎呀，你像按样吼，迄你这个曝光，差不多要花一段时间。半年我也做不起来。对。啊，亚拜嘞。亚拜3天，2张印泥板，3日的时间。有差很多。很多义工来填修，同心协力啊。真嘅啦，团结力量大。对啊，哇，差很多呢。平常就会做按样的洗的，然后用假的时间来做的，有喊的让我们平常做的洗迄重要的事情。那这是你的娱乐还是？就当休闲活动啊。你的休闲活动好。你的休闲活动是拆屋顶跟破坏墙壁。因为我觉得你的休闲活动比你平常的工作还累。是蛮累的，感觉心里很舒服、很快乐。看到大家义工这么忙碌，然后很快乐。对啊，义工团有厉害，有厉害。哎，驾轻就熟，对我来说很愉快。然后尤其是碰到义工那个同心协力的感觉，是非常感动的。然后尤其是碰到屋主，在那个完工的时候，那种接收到这个礼物的时候，那个感动，就是非常延续我们这一直可以持续一直做下来，不怕辛苦的过程。每个都可以，这个要不要？这个太大。小只的就，你看它。哎，你的身材很厉害哟，很辛苦呢，唔会啦。哦，哎，可唔得按辛苦哈，挨到隔天，你唔得攀走。攀走哦。对啊。便当买好了，把便当买好了。便当买好了。买好啊。那完工那天再给你们煮点心好不好？好啦，我要你嚟准备煮点心，哎，好不好？谢谢。好好，那给你得继续做。好，好，好。谢谢，拜拜。我記得我哋卡頭牌裝潢嘅時候，差唔多1-2年以上。我根本有兩個師傅啊，有乜個木箱嘅啦、水天啦、泥水啦，還有鐵工，咁樣計到2-3年就做好哇。我一真當上看計到做好一樣嘅。很多嘅弱勢家庭哦，冇能力，我哋義工團隊去用一啲新嘅武器去協，心裡也覺得說會很感動。对这个弱势家庭，让他重新再起步。简单打好的往外走哦。垃圾怎么样？哎，我讲3箱就算了。根本看到佢哋，就知道唔是講廿個sản婦會歐洲，看到廿歐洲嘅產婦，就會看到3萬付出、用心付出嘅印記。好興奮，好興奮！3更半夜7做8做，等日之類啊，卡馬丁當有名嘅魚翅菜。3更半夜帶一隻白熊，你用幹啥？唔放心，放心。啊！我早就發簡訊你啦。哦，可能有個粉絲會用出嚟嘛？哦，跟住你一下就於是地度。清嘅。清嘅。好。美人魚，美人魚。哦，按太汗呢？对啊，太秀色了。哇，好漂亮！哎，哇，太美！哦，白鲳，哇，这白鲳好漂亮。哦。原本伊呀，哎，你个要吃虫啊？等于迄太批發。以前沒買冷衫吼，全部動態傾，動態傾。我見熱很多哦。係啊，很街吧？我知道應該冇要插俾你咧。哎。想辦法。想辦法。老闆，我們呢今天要去幫那個裝潢的義工煮菜給他們吃。我們今天是來募集食材。
老板不在。看到你们就走了。哦，好吧，谢谢。也買嚟到基隆，就想講，介紹也基隆嘅特色本義工記得。古時我哋就半夜1點半就會去到嗰片，幾排嘅全部就會買魚嘅，看到當做冇供應，然後冇看過嘅魚嘅，很興奮。不過去到嗰片募集食材係一件同困難嘅事情，我哋要尋到伊個頭家很參愛到，然後讓我哋分享家嘅魚嘅，都冇簡單。後菜有遇到一位龐先生。我們是客家電視台歡喜辦桌的節目。那今天呢，我們要去煮飯給那個義族，可是呢，我們沒有菜，想來這邊募集食材。我們不能白拿你的東西，我們可以幫你打工。我們速度比較快了，裡面都賣完了，剩下對面都安康了。所以我們的工作是什麼？叫客人來買啊！示範一下給我們看。示範。來，進來！安剛和醬咖喱，安剛巴黎，安剛巴黎，安剛巴黎，100。兩幾杯啊？安剛巴黎啊！安剛巴黎，你看就水的安剛，進來哦，進來買哦。今年特價1斤100。你買它100，你今天沒有工錢哦。某人生菜。好想要打工，很想要这个很漂亮的这个珊瑚菜。我先学习扫地好了。太小看我们了，他真的去送菜了，哎，他去骑摩托车送菜哎。愛唱一聲紅牌，太個恐怕會打掉戲。陽光巴黎，陽光巴黎，陽光100。哎，咩嘢陽光巴黎？陽光我巴黎，聽到冇？聽到沒有？繼續喊啊！哎，陽光巴黎哦，水啊！你講一百幾話先咧？陽光巴黎哦。來哦，好食的安剛哦，進來買哦，巴黎，好食的安剛巴黎哦，來哦，進來哦。幾杯啊？兩幾杯啊？安剛巴黎啊！安剛巴黎，你看就水的安剛，進來買哦。大哥，任君挑選，隨便你，新來的，隨便你買。多少錢嗎？今天特價1斤100。巴黎啦，120。100。拿20塊你貼哦。120啦，巴黎你買它100，你今天沒有工錢哦。因為我看他比較帥啊。小姐說了算。100塊買一隻。100塊一隻？不是啦，我是說1斤100塊，但是你要買一隻。這都一隻隻賣的啊。這隻。哦。給16台斤又12兩，一路發。哇！頭擺到天時巷有看過很賣嘅方式來賣魚嘅，吃到當神奇。不過根本嘅頭家我哋做嘅工作就係要留幾天數很賣，當開始嘅時間會吃到當排泄，當久都冇人來參愛到，都冇面子啊！後來就有一種感覺，什麼都不管了。就會賣就錯嘅，佢也係一種學習啦。後來佢頭家講嚟比佢喊他充奸商啊，其實老易學嘅。呀，就係頭家本來呢啦。我心心念念，那就要請呀。這個我們帶去，然後煮套挑米粉，然後給那些裝潢的義工吃。把你的愛心分享給他們。好。太謝謝你了，不客氣。哇，加油！這個要怎麼吃啊？這個
只要凉拌就可以了。这个好，这个好。养颜美容，胶原蛋白很多。真的吗？养颜美容，胶原蛋白很多，我最需要了。好想要打工，快点，快点，小五，快点！我家娘，我们要去办桌，很想要这个很漂亮的这个珊瑚菜，珊瑚菜，珊瑚菜，对，好想要哦。老板娘没有在这里。老板也不在哦，那最好啦，最好的机会啦。好，那我们等老板回来吗？还是你可以做主？做主。你们要吃是不是？我们是客家电视台欢喜办桌的节目，然后呢，我们要去煮饭给一群的装潢的义工吃。你们多少人要吃啊？我们吗？我们有几费哦？哎，我们要2大盘。2大盘哦。耶！但是不行，我们不能白拿你的。有没有什么东西我们可以帮你打工的？哦，不用，没关系。这么好哦？我们这大部分都熟门熟路在来。哦，真的哦，谢谢。不会，公平的。夹了，看见门面的本小。来，哇！梦叶生菜。我冇朋友。好，边边啊，给他穿草，给。冇用嘅。就看你，等于你打工换物流。哎，来，啊！要片牛一盘。老板是这样子，我们是客家电视台欢喜办桌的节目，今天就来这里要募一些食材。那这样子，我们帮你打工，然后换2斤的大型吧，安尼好不好？好哈。好，啊，别冲啊！对，我们会当创啥物工课？猪吗？刚才烤水就安尼烤的哦。哎。哦。好，安尼阮来。哦。呀，条家有讲究的哦吼，做生擘开生就要专业啦吼。哦。一边卖猪肉卖50人年呢。倒着挂会怎么样？倒这样子。这样子。要斜一点，要掐这种的老家个皮骨头的嘛。都有哪个掐对位？哦。哎呦，枪流。系嘛？头家你安有清气无？白泡泡又咪咪啊，这支你好白啦。来啊！好啊，头家，阮的工课做好啊。安尼，阮的2斤的夹心肉。嘿。嘿，有无？谢谢。哦，谢谢。耶，请动嘞！我爱煮客家糯饭。亚地都有我爱的东西。来，可以盘吗？哎，老板你好。我们想要来募一些食材，因为我们想要煮客家油饭，所以我需要有2尾的鱿鱼，然后还要有虾米，还有香菇。那我们可以帮你做什么事情？打工换物。你就假装把它这个成东西成绩。哦，老板，天还没亮呢。然后你就忙着赚钱了，你就开门了。3点就开店了。哦。那你要卖到几点？到晚上6点。哦。哇，所以你们厉害的。真的吗？如果你有缺工读生的时候。哎。哇。哎，这2个上架对不对？那上架对不对？哦，哦。哎，那种给2关拿走，给2关就打钱的呢。哇塞，对啊。我没倒下。摇住。
所以你这边厉害哦哎，让它架破高矮。这个冰起来是不是？对哦，等一下先不要冰，我可不可以要一些啊？拿那个粽子上比较好吃。哇，那现在装吗？可以吗？可以。半斤啊，半斤啦，我杨枝过吗？够。你这个半斤的啊？哎呀，半斤，我头讲300克差不多一个。 300克，这样子呢，够不够？够了，好大，好漂亮哎！半斤300克嘛哈。这个半斤啊，一定超过厉害，半斤8两8两5 ，yes， 准呢。好，谢谢，谢谢罗大哥，谢谢。谢谢罗大哥，谢谢。呀，就纯强菜的哈。哦，我你就唱温亚一件好诶。好啊。我白啊。全菜，哎呦，老板，我们是客家电视台，我们想要来布一些菜，可以吗？没问题。我们可以帮你打工换菜。不会白拿。好，没关系，可以吗哈？觉得你先学习扫地好了啦。扫地。太小看我们了，真的。应该有驾照吧？驾照。啊？你要送货啊，送货一定要有驾照啊。送货。但是我们其实送货不是开车。哦，多拜啊。多拜。哦，可以，OK，我都要，可以，OK。要做什么？绑菜，可以啊。这里吗？这样头是这一边吗？是哈。2斤要怎么看呢？称值在这里。哦，称值。这阿嬷要的是不是？再多给1颗。好，阿嬷这里耶。阿嬷你来家批发了。哦，放这里就可以。这里哦。呀。哦，很重哎。这样放吗？哎，是小虎送的吗？他真的去送菜了。哎，他去骑摩托车送菜哎。老板，还有什么工作要我做的？扫地啊。扫地。把整个摊位整理干净哦。使命必达。那我要这个3个，然后这个要3扎啦哦，差不多啊。蒜头，咱这位睇100。100。2卵。2条。青菜。开条哎。好。哎，那我们就要拿走了。是的哈。OK， 谢谢。Go。拜拜。来，谁有空的一个人来。看到有的用到野外，然後帶定佢自家嘅聲音咧，有的會將幼稚園、小學全家帶定來做愛心。看到嗰啲位小朋友誒，做些全部就當刺眼，然後野外就人嚟講，哦，佢嘅從細就會聽得嗌流出來。我知道一係一個當好嘅家庭教育，帶定小朋友誒，付出自家嘅愛心。當好嘅行通，當好嘅善意。
马东西，对吧？糯饭，嘿，超对，你的客家糯饭，昨天你形容太假色嘞，应景的，喜气的感觉，好吗？我睇唔到睇啦。啊，腰要断了。就爱老小虎两三年，而煮按东颜色的菜，这人讲我煮不出来。还记得我刚才说这个叫什么吗？英文字。哎，好厉害哦！你们都已经学会了耶！哇，完全变形了耶！买多笋汤有看到我就懂感动。宝强，你们实在太棒了。爱唱一色红牌，爱家中牌大吊戏。呀，还要煮客家糯饭，喜气的感觉。哎呦，大融合了。哦，我睇唔到睇啦。对啊。我比平常时它咸一丝丝的，因为底下不用那个。啊。对啊。哦，腰要断了。啊，不要去了。呀哈，我这边呀是姜嘛，然後佢磨到像奶一樣哈，然後放到呀水底度去煮。呀做乜嘅咧？叫做牛温水的姜，姜嘛米稀煮出來過後，當然不用無糖。我現在來做牛温水，我要做半車耶。你看要有一些粉粉就。不要玩了，拜托。做的，哎呀，做的。我现在要做的这个叫客家的那个麻糬，叫做牛温水，客家话叫牛温水。牛温水。哎，牛温水。我现在先把它揉成一个大大的这样子大小的圆，对不对？然后我把它压，好，压到这样的程度之后有一个很重要重点哦，用大拇哥，然后把它转一圈，然后让它中间有一个凹洞 ，OK， 好。你知道为什么它叫牛温水吗？因为它就像牛在那个田里面啊，在那边打滚，然后之后就会全身就会脏脏的，对不对？OK， 然后牛坐在水里面起来的时候，它是不是有一个凹洞？哦，就像这个凹洞。OK， 好，那你们现在来做这个好不好？这样可以吗？可以，好棒好棒。然后来，可以吗？戳破要重做。这样超明显。对，可以。还记得我刚才说这个叫什么吗？牛温水。哎，好厉害哦！你们都已经学会了耶。等一下一个人都要吃2顆哦。他歡喜的係教給小朋友誒做個牛温水啊，然後知道就是老小朋友咧向他教，也係咧同好嘅一件事情，做啲老生人嘅互動誒，又做得教唔係客家人嘅小朋友誒講客家話。小朋友要當雙教，教一擺就完，然後一下記到識到飲牛温水，就會記得愛要教過記到做也客家嘅點心，也係一個當好嘅機會，就係做得傳揚呢客家嘅飲食文化。也就係家下老嘅小朋友會向他教嘅牛温水，啊，一嚟煮起來。因為老小朋友會向他教嘅，
古笋油太油些，唔怕辣好搞就好诶。好，一下铺起来，然后就是来撩起来。刚刚老嘅梧桐啊、姜麻煮到嫩嫩，就會梧桐醬，哦，然後一下老就老嘅呢嘅牛溫水，老佢放入來。我一下同佢煮嘅就係糖水，做乜煮糖水呢？因為我有準備2桶嘅客家鮮草，啊，底度咧就炒糖，還有冬瓜糖，希望也底度有得位冬瓜嘅米絲，我較香得位。亚白嘅煮菜有一種心有餘而力不足嘅感覺，因為就愛老小虎兩三年，然後要煮按東飲食嘅菜，募集嘅食材咩講當多，因為我哋自家平常時嘅錄樣用嘅做下吼，煮嘅菜可能冇辦法煮到按太分，因為基本嘅太可就要煮本63飲食，所以講。唔係講當多出，唔係量就會當太，可能就會發現講，一順康要當一錢呢，義工記得本來都一陣義工嘅團水地度就會煮菜嘅，記得就會來人係度聽數，真係當感謝記得，冇話真係講我煮唔出來。在那个里面辛苦的工作，看到那个他们在帮我们准备的点心呢，很好吃哦，很新鲜哦，感觉起来很感动。我懂好水啊！哎呀，又 Q 又 Q， 真的好，而且 QQ 的客家的，今天要口。大家可以来尝尝看哈，叫做牛问水，这个案煮。算太困难了嘛，总困难了，等于是打掉重练嘞。单工呢？当我们知道我们的厨房有欢喜饭桌，为我们准备饭桌的时候，这一餐饭其实大家吃的非常的甜啊，也感受非常的深，就像我们把爱分享出去一样，都是同样的啊，我们都是把爱分享出去。有汤面哦，走一下充电。啊！清明，我嘅菜未煮好嘅，屋嘅未蒸好嘅，然後阿偉就邀請我哋呢批看下樓前面咧有乜嘅木腔樣冇？哇！好神奇哦！在前面洗呢。这是客廳。本來係房間，好冇？對。本來係租下，還記得冇？係啊，這邊還有一空呢。2間房間。2間房間。廁所。哦，還疊梯磚呢哈。對啊。哦。哇。本來亂七八糟有冇？對啊。而且算是一個無障礙的空間嘛。無障礙，對。你們嘅阿婆有的會行冇房間。我做扶手扶，不給扶的。哦。哇。厲害。實在太棒了。一下你還有一個。前程可能天數冇乜嘅，唔好，請起去咋？
捕捉金。哦，漂亮啊！有法。做嘅呢全部係人揀出來嘅嘛？對。哦，然後要做嘅安用哇！做鋪上去。誰來晚餐呢？呀，正係就是一個變到當溫馨的一個屋嘅哈。嗯，強厲害哈。係啊。哇哈！大偉，辛苦誒。不會。你們真的好棒哦！厲害厲害厲害！阿婆一聽懂跳。來到順堂有看到我就懂感動。哎呀，按到的人啊，就用3年的時間。然後用幾多2年的時間來做按有愛心的事情，然後我有看到懂到嘅，就是一個家庭，然後爸爸媽媽帶幾家帶定來，7家4人的，然後不用家就冇吹了，就到家那邊全部做到全部當垃圾，就當天，食飯的時間咪冇講當遠啦，然後唔過大家到家那邊全部就像一家人樣嘅，得你乜就有按樣嘅法通嘅。是。哇！香港通誒，安子說要來本來聽日就有參加到。謝謝。哎，這樣這一次都某必城市。抱一下，你們實在太棒了！來，加油，加油，對，加油！有你們，台灣會更好。謝謝。太讓人感動了。什麼意？小房嘅朋友，暗自說，什麼嘅朋友？一天內，堅持夢想，我感覺幸福。